接下来我们都该向前走。哎，这么多年没滑，这有点生疏了。我看挺好啊。还记得小时候我们每个星期都在这儿滑冰，没想到重新装修之后我都有点认不出来了。哎，你看那个人是不是小时候教我们的那个教练啊？好像还真是。哎，但他看起来好像老了很多。可不是嘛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换谁谁都老啊。我记得当时他特别凶，有一次啊他把你给凶哭了，你特别生气，你说再也不让他给你上课了。而打那之后你只让我教你。这有这么回事吗？我怎么记不住了？其实有些事情不是这样来衡量的。你有没有发现这段日子其实你过得并不开心？没有啊，怎么这么想？一个人是不是真的开心是没有办法隐藏的。我看得出来，其实很多时候你都是在照顾我的情绪。没有，那都是我愿意做的。可我不愿意，我希望你开心。两个人在一起是相互的，并不是一方对另外一方无条件的付出，这也许能迁就一阵子，但这迁就不了一辈子。不太懂你在说什么。其实我之前一直期待有这么一天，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知道，因为错过了就是错过了，来不及了，也回不去了。可能因为我们俩都已经长大了。明明，我知道你在逃避什么。你不是没有改变，而是你不肯承认自己已经改变。因为你怕一旦承认了，就好像背叛了你自己。可一个人面对自己的内心，这不是一种背叛，这反而是一种真诚了。尊重自己的内心，去做最真实的选择，这样才不会后悔啊。谢谢你，孟姐。所以没有什么好遗憾的，过去美好的回忆它一直都在那儿，谁也拿不走，改变不了。接下来我们都该向前走。